不对呀，我几个月没惹着他，我这还去给他办事了。老妈，该哪来？该这个哪？你又该到哪了？不等你了吗？等我，你哪个没眼弄啥了？我又咋着你了？你不咋着了？我叫你哪来了？你不要我给他妈道歉去了吗？你知道去道歉了哈？你领着俺爸去 KTV 叫妈去了啊？你道歉你买的啥？我买的，恁妈不是好吃面食吗？我买了馍，俺恁妈爱吃水果，买了苹果。恁妈不是好吃肉吗？我买了熟食，我这不弄得些到位吗？你是给俺妈赔礼道歉呢，还是上供呢？那3个碗装了。这不是你俩东西装吗？关键是我这钱我不是到了吗？我说嘞，妈，这是你别赖俺爸了，这是赖我，都赖我。那俺妈因为啥跑到广场上面跟好几老跳广场舞去了？那虽然说我嘴上说赖我，那你妈她不能真赖我。她说你爸能去 KTV 找小妮唱歌，他能去广场舞找老大爷跳舞。就因为你，俺爸又给我打电话闹了个这个。你妈那脾气你也知道，他跟我说完，他穿上外套都去那个广场了。你都不会拉了一点吗？拉不住我。但是你别说，你妈去找老头喜欢的，我天穿洋气的很，到那多了很，都是老头排队想跟他跳舞。你都不看我吗？俺妈的能没有气质吗？哎呀，我一看人多这不中事，我都上去维持秩序了。我排队，一个一个人来，想跳一个人20个。你这说半天，俺妈去挣钱呀这？也不能这样说，挣120块钱嘞。你知不知道？俺爸都给他广场边上坐着嘞，俩眼泪汪汪看着俺妈的呀。也是，这叫老让人逛，要不然我这挣的钱分你爸一半。你现在好意思说这话？俺妈给我闹完之后，俺爸给我闹啊！你说这日子咋过？你不能这样吧，老毛，你叫我办事我都办了，你再说了，你爸去 KTV，他非让我带他去。俺爸年纪大不懂，你不懂吗？我可是听说了哈，俺爸不仅找俩小妹唱歌，你也找了。